哎，你说我杨金帮拿什么供养你们？又是打蛋糕，又是留声机的。哎，没钱了，全部解雇！走，没钱了，都解雇了啊！他们几个吝啬鬼能给你买礼物？这是他们敲诈我买的，20英镑的。你不要正好，我把它搬回去啊！哎，探长，别，送出去的东西哪有收回去的道理呢？被人知道了，这个探长还怎么当啊？这个破烂我收了。什么破烂呐？这是全新的英国货，崇洋媚外。别以为英国人放个屁也比中国人香。你最香。哎，不过金豹，这回这个案子打得算是惊心动魄啊。可是我还是有些疑点，你能替我解答一下吗？这个案件虽然是破了，确实有些疑点还没有解开呢。我来一一为你解答。第一，爱德华究竟是怎么死的？要说这个，就要从爱德华按警铃开始了。Frank， 怎么了？叔父出事了！阿坤，枪声是从哪儿来的？好像是爱德华先生的房间。快走！走。爱德华先生，我打中他了！快，走，快！还活着。你帮我看着叔父，我去追凶手。父亲，对不起，父亲。别离！你不要忘了，我们的父母是死在这个人的屠刀下的。天父，赦免他们吧，他们所做的，他们都不知道。你一定要这么做吗？一定要吗？他没死，他还没死。哎，别动，刀一拔出来，他就没命了。可他没死，你救救他！我求求你，你救救他，他还没有死啊！告诉你一个秘密，对于医生来说，只要有这么一副针头，无需任何药剂，就足以致人死命。吹牛，一副针管就能杀死一个大活人？这是什么？你要干什么？你不是要救他的命吗？那就让上帝来决定他的生死吧。不要！走开！不要！走开！
那把刀柄上验出了楚元礼的指纹。可是楚三姑给爱德华注射了什么东西啊？燕儿，你来说。楚三姑给爱德华注射的是空气。空气能使人致命啊！我们在弗兰克的房间里发现了一本医学书，其中有一条内容是：从静脉中注射一定量的空气会阻碍血液，而导致缺血性的心脏骤停。而这项内容正好被标注了红线。楚三姑啊，就是从这里得知了空气能致人死命的知识。那子弹呢？你们说楚元礼是反对复仇的，可他为什么要偷偷的拿走爱德华枪膛里的子弹呢？我相信，元礼拿走子弹跟姐弟复仇的计划是没有关系的。他真的担心他义父会用枪自杀。哎，我还有个最大的疑问啊！你一开始就知道，只要弗兰克不说出爱德华的心脏长在右边，你就肯定能帮助楚三姑摆脱犯罪嫌疑吗？招供的。所以我一开始就指证楚三姑这样做，第一目的就是挽救自己弟弟，才编造了谎言。可要是弗兰克识破了你的计划，他当众说出爱德华的心脏长在右边的话，那你的计划可就全盘破产了。他不会说的。为什么？他心中有鬼。其实你当时问他第一句话的时候，我就料定他会心虚，因为他当然知道，如果不是你手里有把柄的话，是不会请他上庭做那样的伪证的。你们有他什么把柄啊？哎，老大，有人来了。杨先生，我本来已经做好了必死的打算，没想到你救了我，谢谢。不要客气，快坐吧，坐吧。你弟弟怎么样了？他去武汉传教了。那你下一步怎么打算呢？我准备回天津，回楚家庄，给我的父母修修坟。杨先生，你想问我什么？我想问问，你最后那份让李伯伦改变判决的证据，究竟是什么？只可以在这屋子里说，除了这房子，半个字都不能透露。这不是原版，燕儿抄的，你看完就明白了。对不起，我不懂洋文。燕儿，亲爱的韩德勒上尉，请允许我用18年前对您的称呼。当我决定给您写这封信的时候，已经听到了上帝的召唤。英格兰有句誓言：灵魂一旦沾上污血，就无以救赎。18年前血洗天津楚家庄的那一幕，
就像噩梦一样，一直在拷问着我的灵魂。在您的指挥下，我们对手无寸铁的男女老少进行了惨绝人寰的屠杀。我相信，那个夜晚，仁慈的上帝一定是不小心打开了潘多拉的魔盒，以至于使我们这些信奉上帝的英军官兵们，一个个都变成了魔鬼。我的长官，那个夜晚，在我刚要执行您的命令，对一个3岁的男孩扣动扳机的时候，仁慈的上帝终于发出了让我住手的声音。我不但没有开枪，我还收养了他，把他带回伦敦接受上帝的教诲。可是我做错了一件事，我在侄子弗兰克的怂恿之下，让他从伦敦回到了上海。殊不知，原来这是我亲侄子弗兰克的一个阴谋。其实，自从被那个夜晚的噩梦缠绕之后，18年来，我一直在等待着这一天，我在等待复仇者的到来。现在，在我亲侄子的恶意策划下，他们果然来了。我已经对任何可能发生的事有了充分的思想准备，我甚至想用枪结束自己曾经对他们犯下过杀父之仇的肮脏生命，但被我的义子拦住了。作为一名牧师，弗朗西斯已经不仅仅是我的义子，他还是仁慈的上帝之子。正是他以上帝的名义唤醒了我面对罪恶来自我救赎的勇气。别念了，我错了。当我和元康知道爱德华就是杀了我母亲并抱走我弟弟的元凶时，我不该痛下决心复仇的。先生，先生，车来了。那你和你弟弟楚元礼是怎么相认的，父亲？这并不难。18年前，我亲眼看见爱德华抱走元礼。只要知道爱德华是谁，他收养了18年的中国义子，就是我的亲弟弟。所以，当弗朗西斯刚走进公馆的时候，我就知道他是我的亲弟弟了。元礼，看到你回来真是太好了。这样，我有一个特别好的计划，只要你帮助我，我们一定会成功的。我准备刺杀爱德华。为什么？什么为什么？他可是我们的仇人。不，但是他把我养大的，不可以。元礼，你不要忘了，他可是我们的杀父仇人。但是他是我的父亲，他把我养大。不，他只是你的义父，他只是为了赎罪。你却……但是他给了我所有的一切啊！可是你真正的父母已经被他杀死了。是谁和你有血缘关系？你可是我的亲弟弟呀！难道你跟我相认只是为复仇吗？不行，我不能。元礼，你听我说，不管怎么样，他都是我们的杀父仇人，这个仇我们一定要报。帮助我好不好？不好，不好！我再问你一遍，你到底要不要帮助我？我不要。好，如果你不帮助我，从此以后我就没有你这个弟弟，你不要再认我这个姐姐。后来，我又试图说服过元礼，可他丝毫不为所动，还一次次劝我放弃复仇。
可我根本听不进原理的话。我的复仇计划就这样一步步的开始了。看完爱德华的这封信，我真的很后悔没有听原理的劝。现在我才明白，现任英国领事韩德勒才是那场大屠杀的祸首，而爱德华已经为他当年的行为所忏悔。既然这样，我们就应该找韩德勒复仇，而不是找爱德华。韩德勒也不过是个走卒而已，真正的罪魁是列强殖民主义。楚三姑，我想问你，你是什么时候知道爱德华就是杀害你母亲的凶手？最开始，我以为 Frank 对我是真心的，我就对他直言，我对英国人怀有深仇大恨。等我把我的身世告诉他之后，我以为他再也不会来找我了。可没想到，他反而追得更紧，还在无意间向我透露了爱德华的日记。这本日记就是记载了18年前的那场屠杀。正是那本日记，让我知道了爱德华就是当年亲手枪杀我母亲的元凶。你可能没想到，全部是弗兰克一手策划。对，其实，在我们姐弟相认的那个晚上，意外地撞上了 Frank。当时，他还以为我们……为此，他还一直吃醋上火。所以，我一直都认为 Frank 并不知道我和弗朗西斯是亲姐弟的关系。他要装的自己是个局外人了。这个弗兰克他真正的目的是什么？这我也不知道。事实上，我也不觉得弗兰克会有什么目的。我来告诉你吧，他的目的就是要让可以跟他分享爱德华家族财富的弗兰西斯永远丧失继承权。当他知道你们姐弟就是18年前屠杀的幸存者，他就开始计划利用你们的仇恨，达到他的目的。他先是怂恿爱德华把弗朗西斯从伦敦召回上海，然后找人临摹了一幅西阿岛的屠杀，并在画上用动物血写上了一个“楚”字。叔父，我想我是爱错一个人了。你是说那位交际花兰妮小姐吗？是的，我刚刚才知道，兰妮她真正的名字叫做楚三姑，她是天津楚家庄人。和她一起幸免于难的，还有她的2个弟弟，大弟弟楚元康，现在正在上海拉黄包车，而小弟弟楚元礼，现在就在您的身边。这绝对不可能，世界上根本不能有如此巧合的事情。叔父，可这的确是个事实。我还想告诉您的是，他们姐弟3个正准备向您复仇。这就更不可能了。我虽然对兰妮还不够了解，但我知道弗朗西斯一定……叔父，您看，这是我偶然从兰妮那儿得到的。这幅画的意思和这个用血写的“楚”字，表达着他们姐弟复仇的意志。我还亲眼看见他们发誓要报仇。难道您还不相信您身边的人想要杀您吗？报警！报警！立刻报警！理由呢？您不会希望18年前那场惨无人道的屠杀丑闻公之于众吧？那你有什么好主意？您亲手起草一份声明，在声明中，您要宣称断绝对弗朗西斯的收养关系，将他逐离您的身边，这样对您的人身安全就会……您为什么这么看着我？我想看一看你的心究竟是
长在左边，还是长在右边？什么意思？这是阴谋。这一切都是你在对我耍的阴谋。叔父，您这话可有失公允。你是怎么知道18年前的那桩惨案的？啊？你偷走了我的日记，楚氏姐弟们又怎么知道我是他们的仇人的？是你用我的日记告诉他们的。还有这幅油画，更像是你玩的雕虫小技。叔父，我说的都是真的，你要相信我，我是你的亲侄子。行了 ，Frank， 你简直太让我失望了。这难道不是你怕弗朗西斯和你分享爱德华家族的财富而设下的这个意在理解我们父子感情的一场闹剧吗 ，Frank？ 叔父，我这是真心为您着想。弗朗西斯和我们家族没有血缘关系。你要是真有中国人那样的小心的话，你就远离那个兰妮，别让她再出现在我的公馆里。其次，从今天开始，不许你做任何伤害弗朗西斯的事情，否则的话，和我爱德华家族断绝关系的不是我的义子弗朗西斯，而是我的侄子 Frank。你听明白了吗？你最好记住我的话 ，Frank。这就是我想要对你说的。三姑，你可以告诉我们，弗兰克是如何教唆你们复仇的吗？事实上，我并没有感觉弗兰克有意挑唆我们复仇，我只是觉得他是好心带我们离开上海。为什么？我为什么要离开上海啊？因为我已经得到明确的信息，我叔叔要对你们姐弟下手了。18年前，他杀害了我们的父母，现在还要对我们赶尽杀绝。兰妮，我叔叔正是为了要掩盖那场屠杀，才要让你们永远闭嘴。你必须尽早离开上海。可我要是就这么一走了之了，那原理怎么办？原理是谁？我不能扔下他自己走。兰妮，你在想什么 ？Frank， 你是真的爱我吗？当然，我当然是真的爱你了。那你为我做一件事情。我愿意为你做任何事。我听说这几天公馆门口有人把守，不让外人随便进出。是的，这正是我叔父要对你们采取行动前的征兆。你还没说想让我帮什么忙呢？我要你帮我复仇。可那是我的亲叔父。正是因为你的亲叔父杀了我的父母，他跟我是不共戴天的仇人。不，别的忙我绝无二话。可是这件事情，兰妮，你不想帮我就算了，当我没说过。兰妮，后面发生的事情，你们都知道了。其实那天晚上，我借醉酒，制造混乱，想让袁康混进公馆的计划，并没有十足的把握。可是没有想到，计划却实施得异常顺利。现在想起来，也是因为有弗兰克的有意帮助。可你更没有想到的是，等你们复完仇之后，弗兰克就对你们姐弟杀人灭口。所以在绑架之后，就出现了他正当防卫，杀死了楚元康的意外。如果当晚去老宅的不是我的助手，而是你的话，他一定会对你下手，而袁礼就会因为恩将仇报，杀死义父，而被送上断头台。而最后获利的，就是能独吞爱德华财产的弗兰克。这个弗兰克，真是一头披着羊皮的狼。原来根儿在这儿，我现在就去抓捕弗兰克。哎，别白费心机了。这案子虽然由他而起，但是他用的是这个，而不是实际行为，法庭也不会判他的罪。也是这个原因，我才想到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利用智力跟他玩游戏。
我觉得这件事情啊，还是不要流传出去，这样的话会对我们老大的生意不好。就算这样，我也不后悔。后悔是吧？这是我来巡捕房干过的最对得起中国人、最正义的一件事。老大，照我说的话，把这封信公开了得了，让那帮崇洋媚外的国人知道，这帮洋人说的什么仁义道德究竟是怎么回事。公开有什么用？韩德勒只是殖民者的一个走卒罢了。要让我们中国人可以直起腰杆来，只有等所有外国骑士在我们中国土地消失。不过没能将弗兰克这样的人绳之以法，还让他的阴谋得逞，真是让人说不过气儿来。你现在觉得他可以阴谋得逞吗？别忘了，那封信的原件在韩德勒手上。你真的觉得他可以如取所愿吗？各位恩人，你们都是好人，都是有骨气的中国人。我虽然很不幸，但是能遇到你们，是我最大的幸运。我就要走了，在我离开之前，请你们接受我最真诚的谢意。约翰逊，对此你怎么看？杨金邦显然是为了救他的同胞，拿爱德华伯爵生前的这封密信和我们做起了交易。李伯伦法官考虑此事一旦传出去，会对领事大人的声誉造成巨大损害，就接受了这桩交易。这件事要是传扬出去，影响的仅仅是我个人的声望吗？这将使我们大英帝国乃至我们西方的盟国想在中国进一步扩大殖民统治的100年大计严重受挫，这才是国家的最高利益。我希望你能明白我所说的这一切。想要做大事情，必须要高瞻远瞩。当然，领事大人高瞻远瞩，好在现在事态已经得到控制了。还没完呢。您知道我说的不是案子本身。那个挑起这场死水波澜的罪魁祸首不是别人，是那个可恶的弗兰克。难道要他为杀一个中国人承担责任吗？是他挑起这一事端的，而爱德华伯爵在信中写得清清楚楚。我们要是让他的阴谋得逞，那才是逆天行事。立即给国内发电报，向外交部申请，按照爱德华伯爵的遗愿，剥夺弗兰克对爱德华家族遗产的继承权，并勒令他立刻回国。好的，大人。老大，这个案子我们赢得漂亮，但同时又让我感到屈辱。我做了一个全上海的地形图，上海在哪儿？中国在哪儿？在这块中国土地，我们出生的上海，上面插的都是外国列强的旗帜。这些洋人凭什么来割一块地、插一面旗帜，当起了主人？而这块土地上居然没有我们中国人的旗帜，就是因为我们没有一个能撑起民族复兴大业的政府。还有一个人要复辟封建王朝，要当皇帝。小宋，你这个做得好。他提醒了我爸有句话是多么的精辟。伯父说什么？我爸说，国家，有国才有家。我现在才明白，他为什么要牺牲自己去投身革命，也明白为什么要强迫自己的儿子去海外留洋。师夷长技以制夷，他用奋起，要我们自己亲手把中国的国旗插回去。
香烟，香烟嘞！让一下，让一下。约翰逊先生，请你听我解释一下好吗？香烟，卖香烟了！香烟，香烟了！弗兰克先生。哦，我的天哪！黄包车，来了！哎，卖香烟了！我来送你了，恭喜你，走好啊。是的。我是该回我的家乡看看了。看来卑荣善恶不取决于种族和肤色。记住了，中国人不好欺负。下次回来学好点中文。小姐坐车吧。坐车吧。回来啦？去哪儿了？没去哪儿。燕儿，帮我挂一下。啊，对了，我忘了点东西，在右手边的兜里。是船票啊？你要出去吗？我看是时候回老家看看妈妈了。可是你买了2张啊！买给阿六的。啊！我知道是买给我的。邦哥，这是我想了很久的事儿，我们终于可以一起回去看伯母了。换条裙子去，免得吓到我。真好，太美了。邦哥，你快点儿，磨磨蹭蹭的干嘛呢？什么大侦探？我今天变贩夫走卒了。谁让我这么多年给你当跟班呢？今天你也给我当一回跟班。你再说我把你扔乡下，不带你回上海。我还巴不得呢。第一次来余姚乡下，我才发现原来乡下这么美啊，跟童话世界一样，连呼吸都变得顺畅了。知道为什么？因为空气清新嘛。肤浅。那是因为这里没有外国人的旗帜，没有外国商团，也没有殖民主义，这里才是我们的家，我们是主人。哎呀，好了，我们今天不聊这么沉重的话题。我一想到要见到伯母了，就特别的开心。走吧，我的小跟班。很重的，老板。夫人小心，少爷回来了。妈，来，箱子给我。金邦，伯母。哎，对，燕儿也来了。快进去，快走。你看多丰盛啊！啊，是啊，放这儿吧。哟，燕儿，哎呦，你就别忙了，你快点歇会儿吧。没事的，伯母。小心啊！好不容易回来看你一次，这是应该的。燕儿，你知道吗？金邦啊，是这些大婶大妈看着长大的。哎，听说你们俩要来，哎呦，他们可高兴了，都要来帮我忙。你看看这些饭菜都是他们烧的，你们就等着吃吧。哎，燕儿。他们呐，都把你当成是我杨家的媳妇，你跟我说说，你们两个什么时候结婚啊？哎呀，伯母，这事儿您可不能问我。哟，当然要问你，你得给个日子。
我呀，这龙头拐杖一举，金邦这小子他不敢不从。伯母，我这次回来才发现，原来您就是咱家的佘太君，是吗？哎呦，那好啊，我这个佘太君就等着了。你再给我一个准信啊！你们俩什么时候给我抱个大胖孙子来呀？伯母，行了，伯母，咱们先吃饭，我去叫邦哥。哎，好，交给我就行了。你一个人行吗？哎呦，辛苦你们了，今天可把你们都忙坏了。昨天金邦带着燕儿去了你们余姚老家看我嫂子，我心里这块石头总算落了地。那件事情我一直瞒着金邦，不过我总想找个机会告诉他，但是又怕引起不测。念兄，帮我出出主意吧，或者托个梦给我，告诉我该怎么办。哎呀，不错啊，姐。以前是鞭子举世无双，现在这枪法也是弹无虚发呀。热兵器时代，鞭子功只算个杂耍。杨金邦，我离开上海这2年，听说他现在是上海滩家喻户晓的大侦探了。可不是嘛，姐，这小子现在名气可是越来越大，就连英国领事对他都有所忌惮。你说他妈气人不？是吗？啊，嘿嘿，姐，在我看来那算个屁呀！他永远在明处，咱可在暗处。姐，只要您一句话，我1颗子弹就送他去见阎王。你真是不长记性。我说过，如果仅仅是想要他的命，那就太便宜他了。真功夫啊，这个都是啊！来，您里边请啊！好，哎，里边请，里边请啊！祝贺啊！这是我的。哎，好嘞，真是好啊！好，黄某啊，只不过是虚长几岁而已，您太客气了啊！是不是？好戏呀！你看，真了不起啊！说的对。哎，好啊！好！欢迎您啊！里边请，里边请。走。哎，您来了，您来了，里边请，里边请。哎，里面看看去啊！哎，往里请。燕儿，你去送礼。哎，老大，你看人家这贺寿贺的，跟皇宫后院一样气派呀！看来这个典当行老板挺有钱的。哎，老大，你是怎么认识这个典当行老板的？我也不说，他和我爸有些交情，我也没想到他会给我发请帖。好，真的，这戏好。你看，太厉害了！哟，杨先知。是啊。敬过师伯，祝师伯春秋不老，松鹤长春。好，好，好，
有你这位大名人来给我暖寿，寒舍真是蓬荜生辉呀！你看，我给你留着坐呢。晚辈哪敢僭越，我站着就好。这是什么话？您能来，已经给老朽扎足了台面了，怎么能让你站着看戏呢？快来，里面请啊！请。来，您坐。师伯，您先坐。坐。贤侄啊。 嫂子去哪儿了？我去后院了。嫂子以前是个戏迷呀，今天怎么没有心思看戏了？你说什么呢？我知道你去后院干什么了。师伯，您先忙。好。你早该带我来嘛。就是，这家戏是非常的实在。哦，也是。 哎，老大，这个人穿的不是洋装吗？这是什么戏啊？我从来没见过。这个不是戏，这叫魔术。魔术不就是中国的戏法吗？在中国叫戏法，在西洋叫 magic。那就是中国的什么 gay。寿宴请一个西洋的魔术师，这黄老板还挺时尚。哎呀，看来人家西洋人的东西能唬人呐！好。 老爷，在边这儿，真好啊！哎呦，哎，你看看，给我抢！哎呦，好啊，好，给我一个，给我带好几个啊！哎呦，太好了，这是我刚发现的。哎，魔术就是个障眼法，我想看看他能不能骗过我的眼睛。 老爷怎么办啊？哎，你给我守住门口。 谁也不许进！是，老爷。这上面写什么呢？是啊。哟，人哪去了？哎，就是那哪个？
呀，这是。哎呀，真是不愧是魔术这怎么一点破绽都看不出来啊？这魔术师到底把自己变哪儿去了？还不错，没看出破绽。哎，你们还在这儿？快去准备，快去，快去！夫人，对呀，夫人，夫人，夫人，不好了，老爷被杀了！啊！你说什么？老爷被杀了！你说什么？老爷在后院被杀了！你不要再闹了，快去看看吧！快点啊！走！不许放走任何一个人！还愣着干什么？快给我抓人去！快！一二，小宋，检查。好。别动！我们是杨金帮侦探所的，我们要保护案发现场。那是我亲哥，让我进去看看好吗？天王老子都不行！我跟你说啊，如果你想知道杀害你哥的凶手是谁的话，你们几个站在这都不要动。如果你们进去破坏了案发现场，就会给凶手带来可乘之机，你明白吗？哥！哎，麻烦你向巡捕房报案。如果你想找到凶手的话，就去通知巡捕房吧，快点。站着别动啊！这个老爷被杀了，就是咱们那怎么办？黄老爷死了。怎么回事？张探长，您终于来了！我哥被杀了，你们要抓住凶手，替我哥报仇啊！立即派人守住所有出口，从现在开始不许任何人进出。是，你们几个把每个出口守好。是，快！住嘴！都给我老实待着！老爷，谁也不许离开！现场在哪儿？后院书房。看好了。这没什么东西。阿六，田华兄，哎呦，你又捷足先登了，不见得是好事。阿六啊，梯子。不是老大，这凶手要是翻墙出入的话，梯子不可能放那儿啊。先拿过来再说。啊，行。来，放这。老大，你慢点，我给你把着呢啊。老大，有什么发现没有啊？
到什么没有？你说呢？你们今天够神速的，在我们巡捕房接到报案之前，你们就来了。我们是来祝寿的，谁知道变成了奔丧。原来是这样。现场没有打斗痕迹，也没有偷盗迹象，看上去凶手没有进入过这间屋子。死者是被一支力道十足的弩箭射中，一箭致命，而箭伤为全身唯一的伤口。除此之外，甚至连挣扎的痕迹都没有，可见这个凶手的箭法十分的精准。找到了。你找到作案工具了？在哪儿找到的？房顶上。从现象看，死者正是死于箭矢。怪不得现场没有凶手入室行凶的迹象，原来是从窗外往屋内射的弩箭。能确定作案时间吗？根据血液凝结的情况，到我们发现尸体的时间应该不超过15分钟。从管家在前院把死者叫走，到管家跑出来，大喊老爷被杀，时间不到5分钟。我们赶到现场也不过半分钟，这代表作案时间就是短短的5分钟。马上查一下后院有几个出口，快！哎，不用查了，我已经查过了，没有出口，而且唯一的梯子在围墙底下放着呢，没人动过。你的意思是说，凶手作案之后并没有任何逃离现场的迹象？那还想什么呢？既然凶手没机会逃离现场，就一定还在黄府啊！张站长，这次来黄府这个贺寿的人呢，形形色色的人什么都有，他们可能混在其中，咱们没有发现，那就一个一个排查呗。恐怕事倍功半。凶手脸上也没写字儿，那外面男女老少那么多人，只能一个一个查。只要在案发时间不在人视线范围内的，都值得怀疑。这事我知道该怎么办，你不用管。秦华兄，那宾客交给你，家属交给我。行，按你说的办。邦哥，我刚才说的全凭目测，更精准的结论恐怕要把尸体运回去做进一步的检验。好，等一下跟家属交代一下。小宋，把现场做一个详细的记录。好。阿六啊，找一些绳子回来。找绳子干嘛呀？哎，这么晚了还不让我们回家？诸位，这么晚了，我无意让大家不回家，可是人命关天，希望大家都能配合一下。所以一会儿你们每一个人要一件一件说清楚，在案发的时候，也就是黄管家来报告老爷出事的前10分钟，你们都在干什么？每个人必须有3个旁证，符合这个标准才能走，否则得继续接受我们巡捕房调查。都明白了吗？这不是拿我们当犯人吗？这哪行啊？你说说。哎呀，废什么话？还想不想回去？哎，长官，当时啊，我们正演着压轴大戏呢，戏班里啊，所有人都在台上呢，跟那事儿没关系呀。别跟我说，一会儿你跟他说去。我说了，必须要有3个旁证，签字画押才能走。哎，那我们戏班先做笔录。哎，来，我们先来，来，跟我一块儿先做笔录啊！来。哎，师傅，师傅啊，还有我呢。哦，对，还有你一块儿来啊，一块儿做笔录。来，哎。案发前5分钟，我还在跟黄伯父聊天，之后老管家跑出来，把伯父叫去了后院。不到5分钟，你就跑出来大呼小叫的说伯父被杀。很明显，作案的时间就是短短的5分钟，而凶器就是那把弩箭。可是我们没跟什么人结仇啊，是谁对老爷下这样的狠手呢？哼！在伯父这边，论牌辈，我应该称呼你叔叔吧？怎么称呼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你赶快找到杀害我哥的凶手，为我哥报仇。那你是不是觉得案发之前，
在你们府上就出现什么祸苗了？你问他。问我，叔叔，你这是什么意思？你别以为老天爷会打盹儿，我已经注意你好长时间了。你是怀疑我杀了你哥哥？怎么，你承认了？夫人，哎呦呦呦，演得比前院戏班子还好。要不是我亲眼看见，我也不会这么说。你亲眼看见什么了？我看见那5分钟里去过后院的，只有2个人。不如说是2个鬼。好。嫂子去哪儿了？我去后院了。嫂子以前是个戏迷呀，今天怎么没有心思看戏了？你说什么？我知道你去后院干什么了。我当时就感觉你脸上写着几个字，我没看清楚，现在我总算明白了，那几个字就是“通奸谋杀”。夫人，老爷刚出事，您可不能再有个3长2短啊！您要有个3长2短，这家可怎么办呢？二爷，舌头没根，你说话可得有分寸。你这么说夫人，你太过分了！你给我闭嘴！我还没说你呢。你说我什么？没有你，他办不了那事儿。天地良心啊！天地良心呀！等，你别给我装善人，我早就看明白了。你看明白了什么？叔叔看见的，应该就是夫人神色慌张地从后院回到前院，然后你又看见管家也从后院出来，把你哥叫到一边说了什么，两人就离开前院去了后院。老爷，之后不到5分钟，老管家又跑出来大呼小叫：“夫人，老爷被杀了！”你说什么？老爷在后院被杀了！你不要再闹了，快去看看吧。所以，你觉得他们有问题？难道不是吗？巡捕房在前院，一个一个过堂，查找我哥哥遇害的时候，谁去过后院？那个时间我一直注意着。通往前后院的通道，只有你们2个人去过后院，没有别人。不是你们合谋杀死了我哥哥，还会有谁？那你凭什么说他们是合伙谋杀呢？唉，家丑不可外扬，这种丑事儿我张不开嘴。什么家丑不可外扬啊！你要是手里边真的有我什么见不人的把柄，你尽管说出来啊！你说！去！夫人，你们2个早有私通。夫人，使不得呀！他血口喷人，让我死给他看！使不得呀！夫人，你听我说，真正该死的不该是您，而是那个好逸恶劳的狗东西。他早就惦记着这份家产，依我看，他为了独吞这份家产，把老爷给杀了。他才是真正的凶手。我就是你。当时我正在前院看戏，至少有10人能为我作证。半小时之前呢？什么？我问你，案发前半小时你在干什么？前半小时，我哥还好好的呢。我问你，案发前半个小时在干什么？我在干什么？我不是，我在前院看戏呢。当时演的什么戏？当时我的心思在别人身上，所以我不知道演的什么戏。看来你的心事还挺多的。不是你什么意思？难道你怀疑我？这是我的习惯。
那个时候我哥哥还在台底下看戏呢。不是，你怎么总揪着那半小时之前的事儿不放？管家，当时老爷刚准备看戏，你跑过来把他叫到一边，那几句话是什么？其实也没什么，我就是把一封很奇怪的信交给了老爷。什么奇怪的信？奇怪就奇怪，它是从那个鹤里中掉出来的。而且信封上还画了一个带血的箭头。后来，我就把那封奇怪的信交给老爷了。后来老爷吩咐我让我在门口守着，然后我就在门口守着了。我守住门口，谁也不许进去。过了一会儿，嗖的一声，我听到奇怪的声音从对面墙头飞来，啪的一声打在窗户上，紧接着屋里砰的一声，好像什么东西倒了。我赶紧跑到窗口，从那个不知被什么东西凿穿的洞口往里看，这一看不得了，老爷浑身是血的倒在地上。老爷，老爷，快来人呐！老爷出事了！快来人呐！这就是当时的情况。天在上，地在下，老奴若有半句虚假，五雷轰顶。哼，照这么说，那更怀疑不到我了。我哥被害的时候，我正站在嫂子身后看戏呢，所以你追究半小时之前的事儿，那根本与我无关呐。那好，那我演示一下凶手是如何杀人的，让你们都知道那半小时有多重要。我们3个是一起来的，戏一开场，我们就坐在一起看戏，谁也没有离开过。是啊，我们都没离开过。我们3个都是可以相互证明的。是啊，你们3个画个押。哎，好了，你们可以走了。谢谢。给我看看。别马虎，仔细点。是。好了，下一批，快过来。这就是凶手杀人的机关。我们在现场找到了蜡油，经过对比，凶手用的就是这种蜡烛。凶手把蜡烛放在这里，点燃蜡烛。当蜡烛烧到一定的程度，就会把绳子烧断，箭头就会发射。我们按照这根蜡烛的长度来推算，燃烧的时间大概是半个小时。叔叔，你现在明白我为什么要问你那半个小时你在干什么了吧？不是我干的，不是我干的，被害的是我的同胞兄弟，我怎么能下得去手呢？在万贯家产面前，同胞兄弟有时也挡不住一个人的贪婪。你这个丧尽天良的东西，你哥哪对不起你了？你下这样的毒手，你这个畜生！你畜生！夫人，向天发誓，如果是我干的，我不得好死！你这个畜生！天哪！我虽然好逸恶劳，吃喝嫖赌，可我也不至于丧尽天良，去害死把我抚养成人的亲哥哥呀！爹，娘，你们为我作证啊！我冤枉啊！记好了吗？老大，记好了，记好了。过头。金棒，正如你所说，这么做会事倍功半。哎呀，白忙活一晚上，这男男女女这么多宾客，个个都有不在场的证明，而且一点嫌疑都没有。意料中的事。那你接下来准备怎么查？正在努力。哎，小宋。你们这是在干什么呢？
射进的方向跟死者的位置之间差距很大。哎，你记得死者的身高吗？1.78米。但他是胸口中箭，那应该代表……难不成他是蹲的时候中的箭？也有可能，箭根本就没有射中人。真正的箭应该射在这儿。看来我们遇到了一个难缠的对手。夫人，我能理解你现在的心情，但是事情既然已经出了，你得挺过来呀。夫人，一定要节哀顺变，保重身体呀。人都死了，就算天塌下来，我一个人也得顶着，好歹这一大家子的人，这日子还得接着过下去。说的是啊，夫人您能这么想就好。我就希望你们尽快查明真相，抓住凶手，也可告慰我家老爷子的在天之灵。夫人，你放心，我们一定不会让凶手逍遥法外的。只是希望夫人你能配合我。我有一个问题想问你，希望你能如实回答。姑娘，都到这个份上了，我还会不跟你说实话吗？好，夫人，那我问你，黄晨说，案发前在后院，你和管家……姑娘，你也相信我跟那个老管家干那种苟且之事？夫人，您先不要激动。说实话，我也不相信这是真的。但是你们当时确实去过后院的，对吗？不，我是去过后院，但我没跟管家一起，我是一个人偷偷的去的。黄宝华不过是虚张声势。对呀，各位真是太客气了，太客气了。夫人，您是一家之主，去哪儿都是理所当然的。但是为什么要避着黄老板呢？姑娘，我跟你说实话吧，老爷平日是不允许我进他的书房的。我想趁着昨天人多，他陪客人顾不过来的时候，去他书房查看一下账本。账本？什么账本？有一天，我无意当中看了一眼老爷的账本，进账的收入远远超过了典当主业的收入，平日流出的数目也大得惊人。我想，老爷肯定是瞒着我在外面偷设了金库，甚至还有可能瞒着我在外面有了外室。我就让福伯帮我去查一下，可是福伯他说他根本就没有机会看到老爷的那个账本，也未见老爷在外面过夜，所以我想趁着昨天客人多，老爷顾不过来的时候，去书房看个究竟。我一定要看个究竟。夫人，我劝您还是算了吧。你帮我看着，你看一眼就出门。那你得快点，这要是让老爷知道了，那肯定得发火。知道，我知道。你一定要快点啊！
快走吧！你吓我一跳。保险箱钥匙，老爷一直都带在身上，没有钥匙，神仙都打不开。快走吧，夫人，以后慢慢再找机会。他会放在哪里呢？快走吧，走吧，夫人。对了，老爷被害时，保险箱的钥匙一定在他身上。如果你们打开保险箱，看到那个账本，一定要给我看看。夫人，您放心，那是皇家的东西，我们自然会还给您的。夫人，您不要难过，安心养身子。谢谢你能跟我说这些。真邪门啊！机关杀人，可凶手他怎么能知道烛火烧断这弩弦之前，目标就站在这儿等箭射过来？齐方兄，刚才我们的实验证实了，箭不是射中人，是射中这里。可死者是被箭射死的，那你怎么解释？别费心了。这个屋子里没有什么特别好的藏身之处，现场根本没有打斗的痕迹，所以凶手不可能事先藏在屋子里，伺机下手。你说的这个倒是有道理。凶手如果事先藏身房间，伺机下手，可他为什么还要在对面的墙上设计这个机关？这不是画蛇添足吗？那不如我们先换个思路吧。什么思路？我们先不管凶手作案的手段，我们先想一想凶手的动机，他为什么要谋杀这个典当行的老板？我来告诉你们吧。哎，看来燕儿给我们带来惊喜了。阿六，去把这幅画挪开。啊，一画？这个保险箱哎，邦哥，你刚才不是问凶手为什么要杀一个典当行的老板吗？我想可能就是因为藏在保险箱里的一个账本。那就赶紧找到钥匙把它打开。可是黄夫人说，保险箱的钥匙黄老板从不离身。我们从现场的勘查来看，并没有看到保险箱的钥匙。唯一的解释就是凶手取走了保险箱的钥匙，并拿走了保险箱里的那个神秘的账本。可凶手根本就没有进入过现场，这怎么会呢？别忘了，我们失去的证物除了保险箱的钥匙之外，还有一样。啊，老大，还有什么呀？就是管家提过的黄老板看过的那封奇怪的信。对，我们是第一个到达案发现场的，但是并没有发现那封信啊。要是事实真的是这样的话，那就更加接近我的判断了。你还是判断凶手是事先隐藏在这儿？哎，老大，能拿走保险箱钥匙和那封信的还有一个人。你说管家？对呀，咱们来到这儿的时候，是不是这房间里面只有管家一个人，而他只讲述了整个案发的过程，但他并没有什么旁证啊，是不是？所以不能证明什么。如果真的是管家作案的话，时间条件是可以成立的，但是有一个疑问。不是，是什么疑点呀？门栓。老大，这个更不能说明什么了。不，这恰恰说明一个事实，那就是黄老板被害的时候，管家是在门外的。这也说不准啊。其实这很容易证明，你看。凶手行凶的时候，门是关着的，而根据门栓破损的程度来看，正如管家所说的，门是由外向内冲撞而至，所以管家的话暂时可以相信是真的。哎呀，真是奇了怪了，
难不成这凶手会隐身术？你说什么？我说这凶手神通广大呢，这案子得找孙悟空来破。阿六啊，困不困？困呀。想睡觉啊？先打开。小声一点儿。除非若张探长所说，凶手具有隐身术，不然现场完全没有藏身之处。而且，凶手如果是近距离的刺杀被害人，那作为一个壮年男子，多少都会有点反抗。但现场住情表明，被害人没有做任何的反抗。小宋，你的推论恐怕要作废了。发现什么了吗？我在死者的指甲里发现了一种胶质物质。说明什么？说明2点。第一，说明被害人在遭到攻击的时候至少有过反抗；第二，说明被害人和凶手应该有近距离接触。这2点说明邦哥你之前说过的，凶手事先藏身于书房内，伺机作案的推断得到了进一步的实物佐证。兄弟，你都快折腾1个小时了，能不能打开呀？你放心，我要是打不开，全上海就没有第2个人能打得开了。指甲缝里是什么？初步看上去是一种胶质物，但具体什么成分还要进一步化验之后才知道。那你还站着干嘛？还不去？人家不是想先告诉你，让你高兴一下吗？如果这个化学天才一并告诉我那是什么东西，我会更高兴。明白，就一会儿。谢谢。我看你离了他成不了大名的。那还用说？换句话说。说什么？别把人仅仅当成成名的工具。哎，这句什么意思啊？你那么聪明，自己想想啊！吕小宋，怎么样？失败了？我说过，我要是开不了，全上海没第2个人能开。哎，你就不要啰嗦了，行吗？赶紧打开它。好了。你真打开了？你真的不愧为金钥匙的称号呀！你开个价，我绝对不含糊。我开高了，你付得起吗？你放心吧，有巡捕房掏钱呢。巡捕房？这保险箱里面没有什么账本啊。这里面是什么东西啊？当铺老板的保险箱里面
肯定有贵重物件。哎，你看啊，上面还写了洋文呢，肯定是好东西。